他一坐车就吐，真服了他了。然后就拉屎、拉粑粑、拉尿，拉别人车上，没有电动车。说我是寡妇没关系，他妈妈也是寡妇。他说我是寡妇，那他妈妈也是寡妇。我眼睛是火啊，热的等起啦。啊？我的用了把巧啦，我的消音有啊。他那个眼是他比我高眼力。湖南话一句没听懂。狗去旁边了。家里像，人吃的他能不能吃啊？不知好像有阿莫西林或者头孢拉定吧，那可以吃吗？我怕把它吃死了。怎么啊？他眼睛流脓，然后肿了，眼睛肿了，然后流那种很浓的眼屎，打不开眼睛。吃不死吗？阿莫西林点眼睛，不是眼药水，是一颗一颗的吃的，胶囊。胶囊点眼睛啊，我不敢呢，我不敢。我这一碗饭也不多呀。这碗饭不多。我把拉丁曲里面的粉掺到蜂蜜水里面给他喝点，一定没事。我的约克夏都没事，但是没问题。没有蜂蜜水呀，就白开水可不可以啊？给我吃的鱼，他不喝。那白糖水可以吗？白糖水可以吗？那用白糖水吧。感觉药的味道就可以哈，或者我可以用那个注射器打到他嘴巴里面。
也行。鱼尾巴好吃，这都焦了，这鱼有点焦了。我们这今天没有过节，今天没过节啊。你今朝没花钱？没啊。过节了马黑的吗？啊，恭喜马黑的！啊，恭喜你的！我热乎的噶，还以为啊外边啊马黑的啦。吃饭了。哎，如果不管它，它自己会好吗？它会不会自愈啊？它自己会好吗？会恢复吗？会，狗治愈很强，是不是加快它恢复？那我就不管它，那我不管它算了。我现在都摆烂了，真的。我之前它一生病，我急得要死，后面哎随便它。他老爱生病，他太喜欢生病了，我真的我都给我整烦了，动不动3天2头的就生病，我真狠心啊，不是狠心。之前他一生病，我急得要死，他又不听话，你是不知道。他上次中耳炎给他喂药，给我气的那叫一个，真给我气的哟。下可大的雨了，我给他喂药，他往雨里面跑，我追都追不回来，淋得我一身浇似的，给他也淋湿了，耳朵里面又进水，在那掸来掸去的，怎么都不听话。然后我给他滴那个药，滴到耳朵里面，我刚一滴他不肯滴，我刚滴进去还没开始揉，他就甩我一身的药，气死我了。他太不听话了，他真的不听话。太不听话了，我都不想管他。起锅烧油，富贵变宠的。你别说，别人家的狗狗，就我们乡里面，每家每户可以说都有狗子，其他狗子咋不生病呢？就它一生病。其他家的狗子都不生病，就它一下这个病一下那个病，要有耐心。它主要是它不听话。如果是我之前养的那只猫咪就可听话了，我就没关系，我就经常喂它药吃。它吧，我一喂它药，跟它要的命似的，在那嚎啊，在那叫啊，在那跳来跳去的，还在那掸，就不听话。马犬啊，马犬可贵了，我听说。马犬挺帅的。
你将来应该是个严厉的妈妈。真的假的？我不知道哎。我严厉没事儿，你不严厉就行了呀。你反正不严厉呀。